郭老说，中央委派个任务，让我画幅画。画谁？《本草纲目》的作者，明代医药学家李时珍。为什么画他？今年苏联计划在莫斯科大学新落成的建筑中陈列60位世界级科学家的肖像，其中就包括我们国家的李时珍。祖冲之希望我们提供李时珍的肖像，以供参考。但是听说李时珍先生生前的画像，并没有被流传下来。是啊。蒋兆和先生陷入了冥思苦想，怎么才能把李时珍画好呢？他拿出《本草纲目》，仔细地翻阅。再由明代文学家、史学家王士珍为《本草纲目》所做的序言中，蒋兆和先生看到了这样的描述：楚其阳，李君东壁。一日过于掩山原夜鱼，流饮数日，鱼窥其人，遂然貌也。渠然深也，津然谈义也。真北斗以南一人，借其庄，无障物，有《本草纲目》数十卷。这序写的太传神了。好，我知道怎么画了。蒋兆和先生绘制的这幅李时珍的画像，十分的传神。1952年，他被转交给苏联莫斯科大学。1953年，李时珍的画像镶嵌在苏联莫斯科大学新落成的校舍大礼堂的走廊里。和李时珍并列的，还有牛顿、哥白尼、居里夫人、达尔文等等。蒋兆和先生创作的这幅李时珍的画像，几乎成为了李时珍的标准肖像。此后，无论是国家发行纪念邮票，还是各地的塑像，大多以此为蓝本。李时珍生于1518年，明朝正德年间。他所著的《本草纲目》，即明朝以前本草学之大成，首次采用纲目体系为药物分类。这种编写体例开创了历代本草著作之先河。今天，在典籍里的中国，就让我们一块儿识读《本草纲目》。打开典籍，品读中国，欢迎走进典籍里的中国。每天鲜活多一点。本节目由更多鲜活营养的光明乳业独家冠名播出。光明乳业，乐在新鲜。扫描屏幕上方二维码，下载央视频 APP， 观看典籍里的中国完整视频，专享幕后精彩内容。接下来，让我们有请4位读书人带我们一起走进《本草纲目》。我们刚才在开场戏里头看到，从1953年开始，李时珍的肖像就一直镶嵌在莫斯科大学主楼的廊厅之上，跟牛顿呐、达尔文呐、居里夫人呐这样的科学巨匠并列在一起。当时在国内就引起了非常强烈的反响。是的，李时珍是一个中医药学家，能够在世界顶级科学家里边并列。说明国际上不仅仅认可《本草纲目》，认可李时珍，同时呢，也认可传统的中医药，这是很了不起的一件事情。这个其实也激发了中国的科学自信心。是的，到1956年，国务院制定了新中国第一个长期科技发展规划，
提出了向科学进军的口号，激励着我们努力地向科学进军。我手里这本《本草纲目》就是中国中医科学院收藏的《本草纲目》最早版本金陵本的影印本。看这些图就知道啊，它这里头啊内容太丰富了，植物学的、动物学的、矿物学的，真的就是一本博物学著作。《本草纲目》啊，是我们中国药物学里面一部划时代的著作。我们来说说《本草纲目》这几个字的意义。中国古代传统药物是以草最多，所以探究以草为主的药物的书，这叫本草。那么为什么叫纲目？《本草纲目》是第一个将纲目分类体系引入本草领域的。在李时珍之前的1000多年间，历代本草书编撰方法就像包心菜一样，后人一层一层的在前人的基础上增补内容。你要想了解一味药，你就要先把前面几百年的研究都看完，这非常的不方便。《本草纲目》把药物分成16个部，下面有60个小目，以部为纲，以类为目。药名下面分8个项目来解释这个药物，比如说有释名、集解、主治、复方等等。这样一来，本草就被井井有条地囊括在《本草纲目》里面。纲举而目张，就是一下子把它清晰化了、逻辑化了。对，《本草纲目》参考了很多前人的著作，把这个书翻开可以看到李时珍的参考书目，比方说张仲景的《伤寒杂病论》，药王孙思邈的《备急千金药方》。它为什么叫千金？就是人命至重，有贵千金呐。我们中医有一句话叫做“医者仁术也”，李时珍就是这样一个有人心的医生。有很多人千里之外来找他看病，病人经济条件不好，他根本就不收钱。人们称赞他千里就要与门，力活不取直。是的，他出生在一个行医世家，他的父亲李延文就是一个名医。李时珍跟着父亲行医，他儿子又继承他的事业。他4个儿子有2个都是好中医。这书是父子兄弟齐上阵呐，一家3代人的努力写成这么一本巨著。李时珍有一句话叫“夫念本草一书，关系颇重”，就是药物是事关人命的。正因为他有这个初心，他才下决心要编好《本草纲目》。这么大部头的本草，那么多种的药物去考证、去修订，非常了不起。没错，修本草的工作量非常大的。我们大概每500年有一次大的观修本草，都是动用全国的力量去进行药物调查。但是《本草纲目》52卷，近190万字，可是李时珍自己编的。为什么要把《本草纲目》编这么大？李时珍认为，不能因为自己的学识和时代限制，而对一些药物资料大肆的删减。此本草之书，所以不厌详细也。《本草纲目》还立言破惑。李时珍会对前人记录的错误、封建迷信等等发表他自己的观点。这就是《本草纲目》里面随处可见的实真约。李时珍强调的就是医者贵在格物，就是一定要有实事求是、求真务实的科学精神。科学永远在推进，有这样的一个质疑的能力，本身就是伟大的。那我们就看看在点读会上，主创们是怎么样实读《本草纲目》的。大家好，欢迎来到典籍里的中国点读会。
我是中国国家画卷院长田庆新，也是节目的艺术总监。本期节目，我们将一起走进被列入联合国教科文组织世界记忆名录的医药学典籍《本草纲目》。首先，欢迎优秀的演员们先做个自我介绍。大家好，我是演员王劲松，我将扮演的是李时珍。我是演员于小伟，我饰演李时珍的二儿子李建元。我是演员杨安莲，我扮演李时珍的父亲李延文。我是典籍里的中国节目组的总编剧张坤鹏。为了把《本草纲目》和李时珍的故事更好地展现给大家，节目总导演和节目组多次请教专家，最终我们决定了讲述李时珍是如何不畏从医难、著书难和出书难，心智坚定，逆流而上，完成《本草纲目》的修撰工作。在这个剧本里面，我读到的是李时珍的一种锲而不舍的精神，我被感动了。在戏剧中有这样一首诗，形象地展现了李时珍面对行医艰难却坚持逆流而上的决心和精神。请王劲松老师为我们读一下。身如逆流船，心比铁石坚。望复全而至，至死不怕难。出演《本草纲目》，而且在这其中扮演了李时珍，我的压力还是挺大的。在这一段戏剧当中，李时珍的感情的变化是很丰富的，她有悲情，有隐忍，有奋发。这个对于一个演员来说呢，是一个很大的挑战。挑战的是他这一生的变化，这60分钟里面要把他这一生都给概括了。这是一个最大的难度。师长，你为自己选了一件该做的职，可也是一件最难做的事。身如逆流船，心比铁石坚，望复全而至，至死不怕难。为父就要离开了。在戏剧当中，他中年遭受丧父之痛，自己还承担着编撰《本草纲目》的重任。这部分的戏剧演绎需要我全身心的投入。母亲。当站在王劲松老师的身边，看着他的眼泪夺眶而出，我真切地感受到李时珍不惧万难、逆流而上的决心。这是一场极其震撼的心灵之旅。通过演绎李时珍啊，我和他进行了一场
跨时空的对话。他抱着至死不怕难的决心和信念逆流而上，这一点让我非常的敬佩。大哥，三弟，四弟，二哥，求到了，求到了！王世贞大人为父亲作序了。对，父亲正在与金陵书商商讨刊刻事宜，命我先行赶回，将喜讯告知大家。太好了，这是我手抄的序。大哥，快看。上自焚典，下及传奇，凡有相关，米不备采。如入金谷之园，种色夺目；如登荣军之宫，宝藏西沉。如对冰湖玉剑，毛发可直属也。博而不凡，详而有要，综合究竟，直窥渊海。兹岂仅以医书构载，实信礼之精微，格物之通典，帝王之秘录，臣民之重宝也。对，王大人对父亲的《本草纲目》赞誉有加，此序文采斐然，不愧是当世大儒啊！恭喜恭喜！恭喜建中兄、建元兄、建方兄、建木兄。您是？我叫撒贝宁，是来自400多年后的一个读书人。此行特来拜访李时珍先生。足下何以此种来历？敢问各位兄台，《本草纲目》是否尚未刊刻？尚未刊刻。按道理讲，世人还不知晓书的内容。当然，但是我知道，《本草纲目》共计52卷，近190万字，其中记载了药物1892种，附有药方11096首，并绘有药图1109幅。大哥，莫非他果然是来自400多年后的人？不然他怎会知道的如此详尽？足下是来拜访家父的。正是。家父随后就到。大哥、三弟、四弟，你们先行回家，我在此陪伴这位兄台迎候父亲。建元兄啊，想想李时珍先生洋洋近190万字的巨著，写下来也是经历了无数艰难吧。学医难，行医亦难，修《本草纲目》更难。当年，祖父就是不希望父亲学医。父亲，孩儿3次乡试都没有考中，不想再考了。猜你会这么说啊？孩儿第3次请求父亲，让我做一个医者吧。我一生行医，深知其中的艰难。我不希望
你也这么难呐？难，我不怕。从小我就想做一个医者。我体弱多病，还经常犯目疾。我知道生病的痛苦，而医者能帮助病人。父亲，我想做医者。做医者太难了，如逆水行船。好好读书，考取功名。听不懂。唉，长大了就懂了。父亲，我长大了。你14了。我考中了秀才。好，继续考。父亲，我自幼熟读经史，也尤爱读医书。我想做个医者。做医者地位不高，责任很重，事关性命。父亲，记得我20岁时得了一场重病，是您用黄芪入药，我才得以活了下来。唉，你还是没有断了行医的念想啊！父亲，孩儿再次恳求，就让我做一名医者吧。难道你一辈子就要做那逆行之舟吗？父亲，身如逆流船，心比铁石坚。望父全而治，至死不怕难。身如逆流船，心比铁石坚。望父全而治，至死不怕难。时珍呐，你心意已决，望父亲成全。读《神农本草经》，敬佩神农氏以身试药；读《伤寒杂病论》，敬佩张仲景救民苦难；读《备急千金药方》，敬佩孙思邈大医精诚。大医精诚，所为何？为利益百姓，凡大医治病，必当安神定志，无欲无求。若有疾厄来求救者，不得问其贵贱贫富，长幼言痴，愿亲善友，华夷于志，普同一等，皆如至亲之祥。今日起，我父子2人并肩一行，精诚为一。此后多年，父亲随祖父为齐州各地百姓行医看病。他对药理的研究，就是在行医的过程中慢慢积累。老李先生，老李先生来了。厅长，先生来了。老李先生来了。爷爷，老李先生来了。老李先生来了。老李先生。老李先生好，小李先生好，乡亲们好啊！您经常从齐州城跑到我们乡下来，乡亲们都盼着您呐。是啊，你们可不能不来呀！放心，哪天我要是真来不了了，我儿子还能来好多年呢。乡亲们，家父身体还很硬朗，我以后也会经常来看望大家的，放心吧。哎呀，太好了！来，我们开始。出门在外，行医辛苦，但家父和祖父只要能跟病人们在一起，能帮乡亲们去除病毒，就觉得高兴。孙思邈说：“大医精诚，要待病人如至亲之祥。待病人如至亲之祥，
是医者本分。姓赵的第一次做生意，你就敢坑我？走，跟我见官。建元兄，什么人？药材商人。我卖的就是人参，你凭什么诬陷我？你卖假药，一次冲好，没打你算不错了。不仅诬陷，还想打人，没有王法了。人参贵，桔梗便宜，你拿桔梗冒充人参卖给我们，我要送你见官。王掌柜，你我虽是第一次做生意，但我姓赵的在齐州药行是有声誉的，不容你这样诬陷我。你不要以为我没地方评理，见了我们齐州名医李先生，自有分晓。走，走就走，走走。老李先生，小李先生，您可为我做主啊！发生什么事了？先把手松开！不松！别打了，你们别打了！这位王掌柜，我好心将上好人参低价卖于他，他见我卖的便宜，骗我以次充好。齐州不产人参，你卖这么便宜，其中肯定有诈。你，这位掌柜，我行医多年，多少还有些经验，你能否先把手松开，听我说来？兄弟，我是来劝架的。这人参与桔梗虽然外貌相似，倒也不是无法区分。拿来一看，便知分晓。东西呢？这儿呢，给他。王掌柜啊，你之前可曾购买过整株人参？之前并未采购过，那就难怪王掌柜会认错了。观其形，连皮者黄润，色如防风，匣中却为人参啊！哎呦，师珍啊，我继续看诊。王掌柜，桔梗体坚有心而味苦，人参体实有心而味甘，此物确是人参。掌柜的，他们莫不是串通好了来蒙咱们的？这叫一唱一和。你们怎么不讲理呢？二位，莫要欺负我是外地人。整株人参虽不多见，但是行情我可是略知一二。王掌柜，您是怕中了圈套？对，因为你手上的人参买的过于便宜。没错，我有一个办法，可以让你完全的放心。你说，把你手上的人参原价转卖给我。那当然好。掌柜的，这价格比市面上便宜30%，这要是真的，我们就亏了。哎，说假的也是你，说真的还是你，到底真的假的？您别打我，那您是掌柜的，那听您的吧。听掌柜的。你，这都什么伙计？这是，我，哎呀，我还是怕亏钱，不行，卖给您吧。好。您还真买啊？买了啊！但是王掌柜，有几句话，我得说说你。齐州盛产药材，商家众多，历来买卖公平，货真价实。赵掌柜虽然是齐州同乡，但是如果他今天卖的是假药，我李时珍第一个不答应。你来齐州做买卖，我们自然会以诚相待，但是您不该真假不分，就污人清白。李先生，这件事是我不对，我先给赵掌柜赔个不是。也不能全赖你呀。这人参和桔梗本就不易辨别。对，我是翻遍了药书，也没分清楚二者之区别。若有药书详注，
何至于闹出如此尴尬吗？对，王掌柜的困扰，药行同仁都有。我们手里的本草书已经是很多年前修的了。是，有些药物在里面并无记载，甚至有记载的还有谬误。对，本草一书关系颇重，若谬误过多，贻害众生啊！是父亲，医学传承了1000年，绵延至今，今人承袭先贤，理应再进一步。是啊，我买错点药，最多就是亏点钱，但是要用错了药，那可就是贻害百姓啊！是啊，这本草书是该有人修一修了。二位李先生，受教了。老李先生，小李先生，我药行还有事，先走一步。赵掌柜，我请您吃酒啊！赵掌柜。父亲，我们应该修一部新的本草书，错误的纠正，重复的删除，遗缺的补上。时珍慎言啊，修本草书可不是一件小事儿，学医难，行医难，修本草书更难啊！是难，但是百姓们有需要，总得有人去做呀。为父也知本草书的重要啊。父亲，先生，父亲，你怎么了？父亲，无法，天气寒凉，连续看诊，有些疲劳。童儿在，拿大赏。是。我扶您回客栈休息吧。乡亲们，还有谁没有看诊吗？老李先生，莫要惦记我们了。小李先生都已经给我们看过了。乡亲们，今日看诊就到此，下次我们再来。老李先生，您保重身体啊！保重身体啊！多谢乡亲们。家父随祖父行医多年，经常遇到变错药、抓错药的病例，心中重修本草的想法愈加坚定。父亲，这些年，我随着您四处行医，我看到了百姓对良医好药的期盼。你也见到患者求医问药的艰难。为医者，必医术精湛，医道乃治经、治灰之事。为医者，必道德高尚，大医精诚，乃医家持生之本。为医者，不得瞻前顾后，自律凶疾，护惜生命。无论昼夜寒暑，饥渴疲劳，一心复救，如此可作苍生大医。
时珍啊，你从医多年，为父认为，你已经是一个合格的医者。父亲，孩儿自认还不是。我心中一直有个夙愿，未偿。你是想修本草？对。如何下笔？综合百家书籍，集成历代本草，以纲目分之。以纲目分本草？是。前所未见。总标正名为纲，又附释名为目，以纲为举，次以集解、辨疑、证物为辅。要列出各种药物的形状，附以气味、主治，还有药方。如此甚为实用。书名谓之《本草纲目》。师长，你为自己选了一件该做的职，可也是一件最难做的事。身如逆流船，心比铁石坚，望父全而至，至死不怕难。据史料记载，唐宋官修本草，那都是朝廷专门委派官员，再加上医家共同修撰，就是因为工程实在浩大。足下说的对，可父亲是个不怕难的人，是个迎难而上之人。身如逆流船，心比铁石坚呐。为父写下了人生传、奇爱传等，希望能帮你些许。谢父亲。你我父子并肩一行，我只能陪你到此。为父老了，人逃不过光阴。父亲，为父就要离开你了。父亲，没有你，我能做一个好医者吗？没有你，《本草纲目》我能写完吗？能。此行艰难，靠你自己了。父亲。父亲，父亲！
修本草是一项浩大的工程，父亲书采800余家，又考证诸家本草，《本草纲目》承前启后，集中国药物学之大成。之前，荞麦记录在家用补助本草当中，殊不知荞麦不止一种。苦荞和荞麦应分开记之。苦荞出南方，春社前后种之。李时珍先生是第一个将苦荞和荞麦分列条目的人。有些植物啊，性可入药，与我朝自海外传入，前朝本草未见有记录。亦当增补。玉蜀黍苗高3、4尺，6、7月开花成穗，如比麦状。先生说的玉蜀黍，我们后世人也非常熟悉，但我们那会儿管它叫玉米。李时珍先生是第一个在本草书中对玉米详细记述的人。玉蜀黍可炸炒食之，炒拆白瓜如炒拆糯谷之状。这种吃法我们也有，叫爆米花。父亲说：“医者，贵在格物。”在《本草纲目》第19卷当中，李时珍先生还特别写道，很多前人犯的错误原因都是盖未深加提审，唯据纸上猜度而已。因此，父亲考定本草尤为注重实地考察。湖南、湖北、江西、河南、河北、四川等地，都有李时珍先生寻医访药的足迹。哈哈哈！快！找到仙草了！哈哈哈！这颗灵芝一定能卖个好价钱。药商说服食了这个可以成仙。那你看我成仙了吗？那都是骗人的。这位大哥说的对，灵芝有一定的药性，但是它属于菌属可食者，和木耳属于同列。先生，药书上说吃了能成仙。啊，会改过来的。父亲，桃花开了。是吗？建元，不要打扰父亲修书。好的，母亲。父亲考定本草，谬误者改之，如灵芝；宜缺者增补之，如3七。陈大哥，涂上此药，不出2日，就又能下场操练了。几位军士，请问你们使用的是何药物？哦，此物是军中惯用的金疮药，名唤3七。这个3七可否借我一看？可以。3七又名金不换，可止血散血定痛，治疗筋韧健伤、跌扑胀疮。3七也是李时珍先生首次写入本草书中，后世应用极为广泛。在我们那个时代，有一种专治跌打损伤的云南白药，就是用3七作为主原料制成的，惠及千家万户。父亲，您吃些吧。啊，不用了。哎呀，来，老弟，咱们来喝一碗。哎，大家快来喝，多喝点。来了。哎，喝了这汤啊，第2天挑货身上就有力气。几位兄弟，你们喝的是什么汤？哈哈，这是我们脚行的脚夫们常喝的玄花汤。您是看病的先生吧？是。来一碗，此物啊可补损伤。好。玄花可否借我一看？拿去吧。谢了。玄花，田野成堑皆生，竹节延蔓。爷爷，父亲，玄花，补劳损，益精气。对。李时珍先生在《本草纲目》当中，对很多药物的记述，都是来源于真实的医案。
这位兄弟得了什么病？我们是采铅的矿丁，他在矿洞内劳作过久，中了铅毒。中毒之后有何症状？皮肤萎黄、腹胀、不能食。可这严重者呀，丧命也是有的。先生，求您救救我吧！我不想死啊！夫君，为何心事重重？遇到一位矿丁中了铅毒，我没能把他救回来。医者有力所能及，有力所不能及，要保重身体，千万不要苛责自己。是，但是我可以把铅毒记下来，让人们知其害，可以提前预防。家父记录铅气之毒，是为了让世人用其利，避其害。关注民生、民命，李时珍先生真乃大医也。大千世界，物各有性，性各有用。镇纲分目，科学分类，开创先河。怀平生夙愿，查历代典籍，踏万水千山，穿风霜雨雪，历寒来暑往，守一盏孤灯。《本草纲目》终于写完了。我们终于写完了，父亲。写完了，写完了。《本草纲目》
写完了。爷爷，以后你终于有空可以陪我玩了。是，爷爷以后就有空陪你玩了。来，哎，李兄。啊，哎呀，金掌柜，家父酒后多时了。哎，快，带我去看手稿。快请。父亲，书商到了。好，李老先生安好。金掌柜好。这是《本草纲目》啊，请先生一观。我看看，可否尽快的刻印出版？好。哎呀，《本草纲目》凡16部52卷，近190万字。好书啊，巨著。金掌柜啊，何时可以开印出版呀？刻不了，刻不了。为何？为何？此书近190万字。刊刻工程浩大，秘书局本小利薄，我是有心相助，实在无能为力。那哪家书局可以呢？啊，父亲，金掌柜已是本地最大的书商了。那就是说，《本草纲目》坎坷无望了。李老先生啊，真刻不了。父亲，父亲，你怎么了？父亲历尽艰难，写成《本草纲目》，他早已把此书看作比自己的性命还重要。据说李时珍先生曾数次寻找书商刊刻《本草纲目》，均被拒绝。难，写书难，出书更难。父亲，我先扶您回去休息，这件事我们以后再说。金掌柜。真的就没有别的办法了吗？啊！若能得当世大儒王世贞王大人做的序，有可能出版。王大人乃当世文坛泰斗，家父与他素不相识，如何请他作序？若能得到王大人作序，就可以刊印出版。那当然，王大人的序，业内会竞相出版。
父亲一生从不求人，花甲之年，却要他不远千里去求一个素不相识之人。对于老先生而言，弯下腰求序，比挺直腰写书更难。父亲在时，他告诉我，做医者难，修本草更难。可是我却没有料到，看印本草比修本草还难。为自己，我一生不求人；为从医，我求过父亲3次。受国以受万民，受万民以受国。这次看印《本草纲目》，是利益百姓、利益家国的。我千里求序，很难啊。但是，又有何妨？身如逆流船，心比铁石坚，往复全而至，至死不怕难。父亲，为了《本草纲目》，孩儿又要坐逆流之船了。李先生，李先生，李先生，乡亲们来看你了。乡亲们好，赵掌柜好。李先生，听说您出书遇到了难处，大家都想给您帮忙，尽一份心。对呀，李先生，这些年一直都是您在帮我们呀。当年我父亲没钱看病，也是您给看的。这是我们家欠您的诊费，您一定得收下。这些年，您没少帮助药行同仁。您重修本草，我先预定几部，放在铺子里用。我也要几部，我也要，我也要几部，我也要，我们都要，我也要。父老乡亲们，是真心领了。治病救人，乃医家的本分，是真，怎可受大家如此的恩惠？请大家放心，此一去，我一定把齐州百姓的期盼转告给王世贞王大人。再难，我也会把《本草纲目》看印出来。好，告辞了。先生，此行顺利呀！此行顺利。
乡亲们，请回吧。当年，父亲到江苏太仓偃山园求见王世贞大人，几次三番递上拜帖，可王大人一直是闭门谢客。但我们后世都知道，李时珍先生是一个不怕难的人。父亲老了，一把年纪，还要等在别人的府门外，每每想起，我都几欲落泪。那最后李时珍先生是怎么见到王世贞的？父亲托守门童子将《本草纲目》拿给王大人看，王大人终于肯见父亲。李先生，我家大人有请，李先生请随我来。哎。好书啊！大人，李先生到了。荆楚鄙人李时珍，拜见王大人。李先生不必多礼。此书是先生所著。正是在下。此书真乃一部巨著啊！煌煌52卷。集前朝本草之大成，又首次将纲目分类体例引入本草，开创历代本草之先河，结构之严谨，内容之详实，总结之全面，前所未有啊！王大人过誉了。先生著书多少年？自提笔至粗略成书，近30年。那先生为何要著此书？《本草》一书，自炎帝及汉、梁、唐、宋，每朝更新，愈加完备。然其中的差错依然不少。时珍唯一一生，自当以救死扶伤、利益民生为己任，故不揣冒昧，重修本草。王大人，今日时珍愿起一言，以托不朽，恳请王大人为《本草纲目》作序。李君为万民谋福，著书竟用了30年。我愿替《本草纲目》作序。父亲，时珍谢王大人。但此书关乎万民，敢问李君，不知是否已修订精准，确认无误啊？修撰本草，事关百姓康健，为万民福祉计，我欲将此书再详加考定。大人，届时时珍再来。好，我等你。家父与王时珍大人都认为重修本草，于国于民干系重大，没想到这一修又是10年。
一别十载，时珍兄，你是满头银发。王大人，你也老了。血，我已经给你做好了。谢王大人。上自坟典，下及传奇，凡有相关，米不备采。博而不凡，详而有要，综合究竟，直窥渊海。自其仅以医书构载，是性理之精微，格物之通典，帝王之秘录，臣民之重宝也。王大人赞誉有加，是真惭愧啊！时珍兄，我今天啊，给你引荐一人，这位是金陵书生胡成龙先生。见过胡先生。《本草纲目》，王大人已给我看过了，煌煌巨著，叹为观止。成龙愿为先生刊刻。先生此言当真？当真。太好了！使臣穷尽毕生所学，撰写了《本草纲目》，虽然倾尽了全力，但难免其中会有一些谬误。然时臣现在已年过70旬，世间所剩无多，此生就盼望此书能刊印出版，公诸天下，也盼望后世医者扶正我的谬。天下医书，利于天下，当天下共修之。天下医书，利益天下，当天下共修之。终于完成了，可以刊印了。这是我毕生的愿望啊！好啊！哎呀，
天下医书，利益天下呀，就是为了这么一本书啊。李时珍用了将近30年的时间去写，然后又是用10年的时间再刊物、再修订。最后那一刻，他就在那儿一边哭啊，一边笑啊，就可以看出来，在他心里有多重啊。令人唏嘘不已的是，在他儿子李建元向皇上写的《晋本草纲目书》里面有一句话：“甫及克陈，忽直速进”，就是刚刚《本草纲目》课程，李时珍先逝，他没有看到自己毕生为之耗费心血的书，最后放在他眼前，这是一件很令人遗憾的事。李建元把这本书呈进以后，根据《明神宗实录》的记载，张下礼部，书浏览，这说明万历皇帝已经知道了这本书被呈进，并且认可了这本书的价值。虽然让《本草纲目》惠及后世是李时珍最大的心愿，但是他也清楚地知道自己个人的能力有限，所以呢，医书是要一代一代不断去修的，他希望后世能够不断地去辅正他自己本草书中的一些谬误。天下医书，当天下人修之啊！是。咱们一块儿接着把它看完。父亲，您回来了！好消息，好消息！《本草纲目》可以刊印了。父亲，我也告诉您一个好消息，已经有人看到刊刻出来的《本草纲目》了。你这孩子怎么讲些胡话呢？我刚跟书商谈完刊印之事，世人怎么会看到刊印好的《本草纲目》呢？父亲，我没有说胡话。这位先生来自400多年后。晚辈撒贝宁见过李时珍先生。您的《本草纲目》在后世被奉为医药典籍，您呕心沥血几十载写就《本草纲目》的故事，我们从小就听啊。先生，您想不想看看刊刻出来的《本草纲目》？此乃我毕生所愿，当然想啊。我为2位带路。好，请。李时珍先生，胡成龙先生为您刊刻的那一版，后世称为金陵版。但是此后《本草纲目》又经历了很多的版本，而且您的书还传到了东洋、西洋，引起了世界的关注。这是我一生想都不敢想的事情啊！后来英国有一位生物学家叫达尔文，他就多次引用过您的《本草纲目》，而且他把您的《本草纲目》称为中国古代百科全书。好啊，能为四海之人康健，略尽绵薄，是我的荣幸啊。后来到了公元2011年5月，联合国教科文组织公布的世界记忆名录，《黄帝内经》还有您的《本草纲目》被收录其中，这也是仅有的2部中国中医药典籍。《黄帝内经》可是先贤所述，和这本并列，是真惭愧啊！哪里，后世人得益于此书太多了。太好了！祖先，我父亲的书现在何处？就在这儿，您请看。
此地为何要存放如此多的医学典籍？这里是中华医藏的资料室之一。中华医学典籍绵延数千年，传承了历代医学先贤的智慧。据统计，现在在全国各地主要图书馆存放的中医古籍多达8000多种，但是当中有一些古籍，因为年代久远，原本破损，导致逐渐的泯灭。所以国家提出，要保护典籍，用好中医药学的宝贵财富，修撰中华医藏。您的《本草纲目》就是其中最为重要的典籍之一。这可是我毕生的愿望啊！我一直都在期盼，后世医者能够学问更广，考证更精，让医学药学更上层楼。啊，你看这儿，《黄帝内经》《正类本草》《神农本草经》。李时珍先生，您看，《本草纲目》吗？正是。把《本草纲目》捧在手里，这一刻，我等了一辈子。先生修《本草纲目》，这一生都在逆流而行，能把这本书流传下来，就都值了。收国以收万民。收万民，以收国。用现在的话讲，就是人民至上，生命至上。感谢祖下，让我看到了刊印好的《本草纲目》。此生无憾了。《本草纲目》直至今日，仍然是中医案头必备的典籍之一。您是医者楷模，世代相传。谢谢，谢谢先生。
撒先生，受时针一拜。先生，谢谢您为我们留下这部典籍。天下一书，利于天下，当天下共修，世代永兴。哎呀，刚才戏剧结束的时候，李时珍捧着《本草纲目》的那一刻呀，我就特别希望这个穿越是真的，让他真的看一看这个书成了，他的心血没有白费。我这一辈子吧，研究《本草纲目》40多年，我曾经无数次的通过阅读《本草纲目》和李时珍对话，但是今天我看见活生生的李时珍，我真的心里很激动。我好像已经亲眼看见他站在我面前一样，所以他给我们后世留下了许多宝贵的财富。他不仅留下了《本草纲目》，还有冰湖脉学、7经8脉考，也留下了科学精神和人心医德。《本草纲目》记录了中华民族运用和开发物质的历史。虽然现在看起来《本草纲目》也有一些局限，但是它的历史价值是毋庸置疑的。正如戏剧中所说，天下一书，天下共修，世代永新。中华人民共和国要点不断的增补，到目前已经出版了11版。规模巨大的医药学专科丛书《中华医藏》推进了中国古籍文献的传承和保护工作，向世界诠释东方生命科学的智慧。我们当代中医药从业者最大的责任呢，就是深入地挖掘中医药宝库中的精华，薪火相传，与时俱进，造福更多人民。典籍呢，是中国传统文化赖以传承发展的重要的一个基础和载体。无论是古代的医者李时珍，还是我们现代的医者，他们继承和发扬的就是中国传统科学精神中的求真务实、关心民生、不断开拓创新的精神。正因为这种精神，一代一代的医者才能够不断地解决新的时代难题，为后来医学的不断发展奠定重要的基础。没错，我觉得您说的就是一个守正创新的问题。
其实李时珍也是在守正创新。今天我们的医务工作者、科研工作者也是在守正创新。我们守这正到底是什么呢？就是以人为本，就是人民至上、生命至上。我们守住这个正，然后再开出每一代的心，就能看着中国越来越好。